啊！我中金枪戳他，看会不会两万四？我错！呀！反正巨速炮很够用，我就想说能戳就戳。每个人都可以巨速炮，洋洋你也可以啊。去拿一个很大把的，你干什么？去拿一把很大把的那个，一个叫巨速炮的。哎呦，好好，我准备好了。 那把是哪？就要找一下，是不是？我要去猫车。生气啊！我要去猫车。单发是拘束，但对，就是那个。然后你等下看到那个右边，它会有个说什么龙三龙在蓄能。哦。嘿，你就找那个十字弓的东西射它，交给你哦。用十字弓的那一个架子射哦。对，嗯，要交给你哦，你一定要学会哦。五号。 可是我要怎么知道？等一下，我有讲，他右边会有通知。我讲三次了。所以就是跟弩一样的设法，就是又先上去之后按Ctrl，对。你还是要学，不要都靠我。啊，你要选子弹的，就捡到弩弹或跟拘束炮的话，你用那个滚轮可以选换子弹。那如果我只拿拘束炮就没问题？对，好，我掉下来。可是我那个有。这是我的。 好，给你。我看一下。没有。哎，有的话跟我讲一下吧，因为我其实看有，有没有看到？他在讲了，有没有龙三龙正在蓄能量？射他。有吗？有。有吗？有，成功了。有，你很棒。根本就没看出自己射出什么东西。没有啊，你就会看到你有一个东西抛物线射出去啊，怎么会看不到？那个绳子啊，钩子，我都没看到哎。好好看哦，人家。 用心动画做这么久，你可能下次要配个眼镜。我没有拿，现在交给你们了。讲干嘛？你把你手套放地上吧，你。哎，让我放了一发，哎。这哈气口水可以吗？哪里口水？黑人问号。 麦叮当，嗨哟！哎，其实拘束炮够的话，我可以再触他。哎，他竟然拿了新的拘束炮了呢。拿了。好，那我先射他了。其实我身上也有一个拘束炮，是。那再来一次。哦，够搏斗喽。哎呦，哇，这边。那可以一直玩他哎，好可怜哦。多人都这样。所以拘束炮还是无限的。不是每个人看到不一样。 哦，每个人都有都有拘束炮，对。哦，了解了。两尾啊，一龙走。对，我都没炮弹了啦，两边都没有了。好啦，颁给你炮啊！哎，换谁？我是玩。我来。你也来。 啊！我炮弹也没了啦，我去楼上玩。啊！我推到了，我推到了。我也有新的拘束炮了。哦，就休息耶！好好好好好。你挣脱了吗？来再虚一次哈！哎呀！哎，人家低头了，靠边！哈哈哈哈哈！ 炮弹射出去搞哎呦！哎呦！这么准的！哎呦！怎么那么准啊？之前玩龙三郎都不能用拘束炮，十字弓一用就会当掉，那你就不能打力战了。哇，你会掉线，这很可怜。因为力战一定要用拘束炮断它招，不然没办法打。 打不了，那个之前遇过一场，大家都不知道拘束炮，直接的撞三次就死输了。对啊，一定要用。我可靠！要加血哦！哇！你坏坏，再拘束你一次！我被撞下来！你敢拘束我？我被他打下来！天啊！生气了，生气了，生气了！呜！
结果大家突然玩拘束炮玩得很开心了，很好玩啊。哎呀，这里白金路过就射一下，不行，白金。哎，这也没了，好像。哎、欸，巨人、欸、来了！干什么东西？干什么东西？啊！一个巨人换视角，我就跳到楼梯底下了。其实这真的很容易耶。嗯，这个就真的是被打就超容易啊！啊，好可怜。要沟通好，谁用巨术炮，谁用巨术炮，就其实就真的很简单。对啊。最好打的力战王。哎、欸，酱油，不是啦，样样酱油交给你了，要教他，啊、要教他怎么打这只哦。这年目前看到现在也没有什么特别恐怖会死掉的地方吧？就有一定的程序而已。对啊，就只是在做动作，弄完就哎靠，被死了。就只是散热器官啊，那边而已啊，会死人而已，那、啊、其他就还好、啊。阿奇来射，过来啊！阿奇来，过来啊！好奇。过来啊！没看过机关枪，过来啊！过来，超气啊！哈气 ，I need you。No no， you don't need you， need me。I angry， I angry。我打，气死我了！浪费一个弹药。隔壁会不会太开心了一点？谁？我绑。哎呀呀！绑起来了，绑起来了。祝福不累，祝福，龙三郎的捆绑不累，哇哦，重口味啊！有，我有新的拘束炮了，一个也，没关系啊，一个也爽，他自己也很爽啊，对不对 ？OK， 一个你也很爽，嗯，对，一个就够爽了，只有差一分钟。距离哦，集中枪，集中枪要吃一种长哦，很久啊，那很痛哎、欸，一万二哎，小姐，对啦，也是啦，吼、哦，一发两百，小心怎么又跳下来了？我上面没炮弹完啦、啊，好好，要来下面蹭个温暖，好了，又来听我尖叫了。没事啊，来跳下来了。那你真的很容易跳下去。对。三秒。哎、欸，那个干，你这死鸟，我倒把它往你靠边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你给我过来，你给我过来，你这个死鸟。不要过去，不要过去，你回来，你回来，你回来。过来。机动枪可以用了，冲啊！冲啊！冲啊！我的！啊！啊！啊！我的！原来是在抢那把枪，小哥你们在干嘛、啊？我手手上会抱着炮弹呐、啊！我刚刚白金把那炮弹丢了，太好笑了。我们的画面，哎、欸，我的画面是在准备戳他的位置。我的画面还在打鸟。那我的画，我的画面是我的脚下那个吉隆炮的位置是不见的。我是在走路。我在打鸟。我的脚底是空的。好虚。啊，看广告，我去找我爸。好。Hello。看广告。好，广告来看，来看，看，我们没有广告，哎、啊，抽抽，来抽抽，抽什么？哦，你说那个吗？来，我也来抽抽，喂，来抽，我去你们台抽好了，委托调查资源做委托的品包货。抽叫什么嘞？呵，我们来看广告，我们来看广告，看广告。
抽奖，抽，抽个，抽个，关关关。哦，没有钱抽了。看看到底有多少潜水，你看看你们这些人，啊、抓到！你看看你们这些人多潜水，抓！哎、欸，我躲，你逃！我看，嗨，你好，嘟嘟，穿装备，防具，看看效果。龙山龙之奥秘，第二出现会所造成的。奥秘啊，对啊，怎么了？我有念错吗？奥秘，奥秘，奥秘，计划怎么了？奥秘，开几个小时？啊？我可以继续啊？都可以，都可啊。那我们继续玩这个吗？你要看，你要想别的吗？那你想玩点什么别的？不知道，没有别的。我是都行。我也是继续这个、啊，来，那我们要不要挑战那个啊？哪个？哪个？力战狮套龙。你要让泱泱下去。我那个我站在那个让他叫一下嘛。我在帐篷等你们哦，快去快回，路上小心。就跟美人鱼到鱼市场一样啊，让他叫一下嘛。我的天哪！看一下。我会尽量吃补的，好不好？我也来吃补好了，这样子那个用来打。什么意思啊？哦，你们会补吗、哦？你们吃会吃到我也会吃到的。对啊，其实我刚刚的装备就有一点点广域化了，你多少会吃到我一些效果。有时候会突然身上就亮一點。嗯，那就是我的广域化。这个伽马的装好强哦。嗯，想要做伽马？他的。附加能力很好哎、欸，而且它有提升彗星率，彗星率的话装到蛮，好想做、啊，该做吗？嗯，反正应该东西不够。看你们打什么，我都可以。等繁星回来再看了、啊，看要直接打那个，还是洋洋你有缺什么装备要打的，我们可以帮忙打、啊。嗯，等一下你。看一下，我先，不然我先做这个好了。刚刚你们，伽马，怎么回来的？我也不知道他怎么回来的。我也不知道，他可能就走回来的吧。等一下，点错了呀！好猛哦，好猛吧，好猛的，超猛的。啊，好去。我还差一个龙山龙。龙三人的什么？胸壳。胸壳哦。差一个。哎。你要继续打这一只吗？哎，等一下，差一个有点。因为这一只主要的材那什么票券的材料已经够了，其他只要打普通龙三龙就好了。哦。所以其实除了票券以外，其他都可以打一百。哦，你现在票券有几张？票券剩下的吗？嗯，你做完一整套了吗？差一个部件。嗯，那你票券还有剩吗？可、okay. 以、如果做完最后一个还有两张，做完最后一个还有两张，那就够啦。我这样就够了。对啊，你票券就够啦。我以为会需要很大量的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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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我来看看，那异你觉得二星难，一星也不会简单到哪里去啊。可是一星的我打起来就还好哎、欸，就可能因为是打最简单的啦。
好哦。鲤鱼龙跟叫什么？另外一只很简单，叫什么？鲤鱼龙土沙龙，好像是。那我们来打个土沙龙好了。你要就你开吧。我开吗？但是要谁打的？可是我好像没有哎、欸，我就有浮空龙。那我开，我开。谁潜水？就你们这群啊，还潜？就是说你们。就是、对呀、啊，就是说你们。台独划水，那个观众潜水。我要来划水了。划水？对啊，我来划一下。划水？就划水啊！划、嗯、水。嗯，划水怎么了吗？啊、就是划水啊。真的划水那种划水。划水怎么了吗？你看他怎么划水？就划水啊！划水怎么了？划水怎么了？对啊，划水怎么了？没有，没事没事。哎，划水怎么了？哎、欸，繁星回来了。哎、欸，繁星。没有啊，就划水啊。对，划水。好。就要划水啊！就划水啊！水。划水。哇塞，滑起来！等一下，我刚那个黄金二十一秒钟还有吗？每次都要开还安静点。很难吧？你也会很激动、啊？很难啊。对啊。可是我比较少啊。嗯，不，可是你的比较尖啊。哎、欸，你们要打这个、哦？他说他想打一个一星的地战。哦，打就打高等一点啊。新的力战珠子很烂哎、欸，虽然我打到攻击力大，可是二星的就很难打了吧？练习啊，先那我们先从一星啊，慢慢升。我本来是想说带你直接去打力战王的四套龙，力战王，力战王，力战王吗？王 ，King， 王 King， King， 那我可能要待在帐篷里出门了。可以啦，你可以死个两次啊！我可以继续看，但力战王，你刚刚都打赢了，我靠，这是最简单的吧？我靠，他是站在你旁边，然后看着你在那边射的人哎、欸！我每次打完都看到他在你站在你旁边哎、欸！哎、欸，刚刚什么龙忘记了？屠杀龙啊！屠杀龙，阿哈基嘞？嗯，你们开了吗？我刚只把我是那个打到的一些道具卖一卖，我就300多万了。先带着。所以你们刚刚已经打过一场了？没有，没有啊。为什么你300多万？你卖什么？没有，就平常我们累积下来的一些什么什么龙的什么什么，哦，一些卖就对，尸块啦，头骨啦，就留个一些下来就够了，就留个50个啊，超过50个全卖掉啊。哦，了解。我看看我宝玉有没有超过50個。哎呦喂，我的荣誉超过50个了。哇，那你卖卖超多了。荣誉我荣誉那种稀有的，我只留大概20个就够了。我来看一下好了。看看全卖可以多。全卖有个20、100、1000、10000、32万。哇哦哇哦哇哦！荣誉我就5个。你留着吧。我的明灯龙还比荣誉还多哎、欸。酱油应该要来，因为隔壁要关了。嗯，我明天龙好像有7个吧，不知道很特别。哦，炫辉龙的宝玉是15000。我们在打什么东西啊？沙龙啊，土沙龙，土沙，我在水。但是它因为会一直变换，因为它不是水跟火嘛，就是有泥巴跟有沙子跟没沙子，嗯、所以我就很难带。我拿那个觉得伤脑筋。你很忙哦。哎呦，嗯，你忙完了吗？新就卖1000万，差不多。哦，拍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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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会不会点哦？吃完饭了，抱歉抱歉，久等了久等了，来来来，开始。不会啦，请吃饭，我会等的。好了，不用钱的饭，等多久都行。可以可以可以。好懒好懒，等我等我。等你等你等你，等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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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、欸，可是通常我们聚餐吃的东西都很贵。我知道，比如说烧烤，
之类的。哦，原来你是想吃烧烤哦。如果要吃的话，我比较想吃寿喜烧啦。啊？为什么寿喜烧好吃哎？还是不喜欢啊？我不能哈一下吗？哦，我想说你是很失望的感觉。啊，只有寿喜烧哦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。我看到他的屁股了，在哪儿啊？在我的前面不远处。那我是在这，你就看着人家屁股啊。好了。哎呦，好啦好啦，你很好，你很好。看到音乐，我很好啊。我是走，想走小蓝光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没有啊，快点去！跑去抓独角仙了。我很好，哎、啊，来来来，我超好，哇哦！哎、欸，这游戏是龙，糟了，有电脑，糟了，不妙！然后很，我走了，我走了，我走，我要去找打下果实了。哎、欸，回来，哎、欸，哦，你，哎、欸。干嘛啦？干嘛？我要去找打消果实。要？不要？干嘛、欸？你如果会追到这边来，不土上会追到这边来，我真的是很少看到了。疯了，可恶！干嘛？干嘛？哎、欸，他好气哦，只打你耶！你在哪里啊？一身毒毒你一人。好，干嘛啦？毒毒你一人。所以是你打一打暴力跑过去哦。暴林就纠察队啊，他就自己到处跑啊，哪边打架哪边冲过去。嗯，来劝架的吗？还是也一起来打的？哎、欸，咦、欸，干嘛？你可以让他不要一直动吗？哎呦，你就打他，你不要乱跑，这样很难追。他怎么特别爱云月，是不是？云月，不要跑。好了好了，我站着给他打。这个真的，一生只赌你一人。我上肉。这他的配色很像那个红豆年糕吗？石头，有一点像。想想。哎呦！哎呦！我来划水。没有要跑掉哦，才刚来就跑掉。他都云月把他带到这边。